海内外观众大家好，新闻大解读胡宗信观点，我是主持人胡宗信。今天我特别邀请到我非常敬重的好朋友，而且我们认识40年的精神医师陈永新医师，陈医师。他本身当然他专业是医师，精神医师，但是他有非常多的头衔，社会工作者、政治工作者、立法委员，也担任过卫生局长，包括人权工作者、文化工作者，他也担任过台湾文艺，台湾文艺的这个发行人，他的兴趣非常广泛。我常说陈永新他一个人所做的恐怕有些人三辈子都做不到，所以我们今天就是不是请陈永新医师来跟海内外观众，尤其是我们不止海外，还有中国内部很多观众来看这节目，来请跟大家打招呼。好，海内外的观众朋友还有中信哥大家好。好，其实永新兄是算我前辈了哈，但是还不好意思大声哥哈，我们非常熟悉，非常好哈。40年前他来美国访问，我们就认识哈，所以变成一个等于深交了，君子之交哈。我想哈，这个陈医师你自己也曾经出版过自传哈，我也参加那个你的自传的发表会，在台大校友会馆，你的好朋友都来了哈，谈一谈这本自传以及你自己回顾哈，当然是。你说，人家说人生七十才开始，人生七十又开始了。你怎么看自己这七十年？能不能简单的跟大家报告好吗，请？我写了一本书叫《我的人生交响曲》，就是我七十岁的时候。我觉得，就像刚刚中信讲说，这个人生到底是七十才开始呢，或者人生是七十古来稀了？不管怎么样，就是一个生命很重要的段落。那我想说自己应该反省回顾一下70年走过的路。但是我们一般人小时候其实大概就是生长在什么样的家庭，这个是自己无从选择的了。那等到你读书大概到了有觉醒了，就是有这种自我的意识啊，对社会有一种责任感，或者是说自己已经寻找到自己的这个认同，大概高中或者大学吧，应该是在17、18、19岁的时候了。所以我这一本书大概就交代了我从学生时代怎么觉醒的，受到什么样的影响，然后开始决定自己将来要走什么样的路。那然后一直到我学生时代，因为有了这个觉醒，当时台湾社会还是一个戒严啊权威的一个时代嘛，所以年轻人就开始有反抗，那这个就跟这个体制的冲突，我差一点就被退学了，在学生时代啊，因为办这个学校的刊物，你在高雄医学院，对对对对对，那时候学生刊物都要送审的。因为戒严时期还没有充分的言论自由嘛，那当时的这个执政党是国民党，对这个校园的控制啦，或者思想的控制是蛮严厉的。那我学生时代觉醒了以后，我这个办学生刊物我就不送审了，自己就把它印出来了啊，这个当然就触犯了这个大忌哈，所以当时差一点就被退学。那不管怎么样，后来我毕业，我为什么去选择做了精神科的医师？为什么？对，因为一方面我觉得精神医学大概是医学的这个分科里头哈，最重视人文或者社会关怀，那这个是我本来比较兴趣的部分。另外当然是当时台湾社会要做精神科的医师的人很少，但是很多精神病人没有得到好的照顾，那时候的政府啦，不管是在这个还没有健保嘛，所以在自费医疗的这种状况，很多精神病患都被放弃了，没有办法得到好的治疗，流浪在街头很多，我就选择要做精神科医师。那我除了做精神科医师之外，因为我很关心这个台湾的人权的问题。因为精神病患也是一个弱势的群体嘛。那除了精神病患，其实比如说残障者的人权，
那后来扩及到这个原住民啊，或者是妇女劳工，那甚至政治受难者啊，这一些人权的议题啊，我后来也做了人权会的会长。那在戒严时期，常常要到监狱里头去探监啊，所以就是说，在人权方面，我确实也参与了不少。那后来我有机会到美国留学，我曾经到伯克莱大学去进修我的这个硕士，读了公共卫生。那在美国的校园，我也受到很大的冲击，因为这个伯克莱大学是一个很 liberal， 就是很自由，而且是很这个，甚至在美国被认为是比较反主流，的一个学校。那校园里头一天到晚这个学生抗议啦、示威啦，那他们关心很多人权议题，那时候比如说关心南非的这个种族的人权啊，关心菲律宾的民主问题，那他们也关心美国本身印第安人或者是妇女的人权甚至环境的保护啦、动物权啦，这个。所以我在伯克莱校园，我觉得真的是如鱼得水，这个学了很多的东西。当时我写了一本书叫《伯克莱沉思》，就是把在伯克莱校园看到的，然后反省到我们自己台湾社会，是不是有类似的问题，或者我们将来可能碰到的问题。那从伯克莱留学回来，我就做了人权会会长。最重要的一件事情是推动了这个228的平反，因为我认为这个228事件是台湾近代史上最大的一个残害人权的一个事件，而且过去戒严时期没有人敢去碰触这个禁忌。为了228的平反，我们努力了相当的一个程度，也受到政报部队的这个包围啊，攻击了，但是毕竟就把这个禁忌打破了，228我们很多的诉求后来也付诸实现了，但是这个当然牵涉到整个台湾社会转型正义，到今天是不是真的已经落实或者完全实践了这个转型正义的目标，这个等一下还可以讨论。那我在做精神科医师的同时呢，除了关心人权议题之外呢，也关心这个教育的改革，所以后来我被征召到了这个花莲去参选，我当选过立法委员，所以进入立法院以后，我除了医疗啦、人权之外，我参加了教育委员会，那时候我就主导了很多这个教育改革的法案，譬如教科书的开放啦，譬如这个校长要有任期制啦，还有很多本土教育、乡土教育的这种教材。那我也主导了这个花莲的两个大学的合并，当时有花莲师范学院还有东华大学，那这是第一个两个公立学校合并成功的一个案例，就是我推动的。那做完立法委员以后，我又回到高雄市做了卫生局长。对，谢长廷市长时代，谢长廷当选的时候，他请我回去做卫生局长，那我任内也推动了很多这个卫生行政的改革啦，那最简单的例子，比如说我开放这个卫生所的主任不一定是医生来做，护理人员也可以做卫生所主任，那譬如说我把高雄的市立医院合并，所以后来台北的市立医院也合并了，这个都是我任内推动的一些改革。那我又碰到了 SARS，做局长结束快要结束的时候 ，SARS 来了，所以我又做了这个南台湾的这个 SARS 的疫情的这个指挥官，所以我们也对这个防疫做了不少的努力。那卫生局长结束以后，我就到了台北医学大学，有一个这个医学人文研究所，在那边开课，那又被这个罗东圣母医院的这个意大利的神父呢，请我去圣母医院做了院长，所以我在那边除了这个帮助这个医院让他的经营上轨道之外，我新建了这个台湾第一个老人医疗大楼，那时候募款然后盖了一个老人医疗大楼，那时候我已经注意到这个台湾未来老人的这个需求，老人的这个照顾的问题，
所以我从圣母医院退下来的时候，我就接了这个花莲的门诺基金会的这个董事长，因为这个门诺基金会就在花东地区推动偏乡的老人照顾，我就帮他们募款，做了七年。同时我也在这个圣母医院要退下来的时候，我创办了民报，这是一个我觉得为了反映台湾社会的比较有良知的声音，希望说虽然戒严解除了，台湾看起来言论自由比以前进步了，可是我觉得那个言论的品质还是很停留在一个大家只是意识形态 的这种对立，没有就事论事讨论的空间。所以我觉得学生时代没有言论自由的时候，我们就很努力想要说假如有一天可以办报纸不知道多好。所以我想既然我退休我比较有时间，我就回头再来做这个媒体的工作。这个大概就是我简单的回顾一下在这个书里头我所交代的事情。最后的一个结论很简单，我就说我是一个理想主义者。但是呢我的人生当然有的人认为也有很多成就，但是我觉得我还是一个失败的理想主义者，因为我觉得我最重要的目标还没有达成所以就是说也许永远不会达成，所以这个我说我是失败的理想主义者。陈永兴一直非常客气，理想主义者就是永远不放弃希望继续努力，而且他也成为一个非常虔诚的一个台湾长老教会的信徒齁。然后也在罗东圣母医院这我非常佩服他那一段时间，等于是把他整治成一个一流的教学医院，而且针对我一条龙式的还有很多老人医院，我都印象非常深刻齁。所以我向大家推荐他的自传《我的人生交响曲》，这个非常丰富的自传内容，而且他的为人非常谦卑，就是古犹太的先知弥迦所说的齁，行公义，好怜悯，存谦卑的心，与主同行。其实理想主义者就是怀着这个胸怀齁。我今天邀请到陈永兴精神医师齁，他的人生阅历非常丰富，跨越非常多领域。有一段你也从政，就是担任立法委员，你提到你在立法委员的那最重视就是教育改革，还有文化的问题，教科书的改革。为什么在立委中你会选择这个文化教育作为你这个问政的一个主要的诉求呢？来请陈永兴医师跟大家分享。对，因为我一直觉得台湾的这个民众啊，很多人很关心这个政治的改革，可是我觉得政治的改革是表面的，真正的改革应该是人的品质，怎么提升这个社会的这个文化水平，那基本上就是人的价值观念。好，所以我的举一个简单例子说，如果你政党轮替了，看起来这是一个政治的改革进步，可是如果不同的政党还是同样的价值观念，还是没有真的一个很开放的民主化的社会的时候，那我觉得问题还是在。所以我觉得教育跟文化才是最根本的去触动人心重新建构人的价值观的一个基础工程的。所以台湾的教育其实过去在戒严的时期，威权统治的时代，是一种完全一元价值的一种教育，就是执政者他就是一直灌输他所要的价值观念，如果跟这个违背的就被认为好像是一个大逆不道的事情，那我觉得这是对台湾社会很大的伤害。那我去美国读书的时候，我最受到这个震撼的就是美国的老师他教学生的时候，他不会要求标准答案的，他常常问学生同一个问题，那很多学生回答不一样的答案，他都会跟学生说你讲得很好，你讲得很对。我刚开始去的时候我觉得很困惑，我们在台湾一定是一个老师要的标准答案，如果你讲的跟老师不一样，他就说你错了，
考试也是一样，绝对只有一个标准答案。可是我发现，诶，美国的教育它是鼓励学生，就是说你可以跟别人有不同的想法。那他要教学生互相欣赏别人跟你不同的地方。也许你自己讲得很好，可是别人也有别人的不同的看法。你要尊重，而且从里头你可以学到很多东西。其实人生的问题绝不是一个标准答案的世界。你看一个问题，从前、从后、从左、从右、从上、从下，你看到不同的面的时候，你会想到不同的解决方法。所以他常常问我们，他说：“你从台湾来的，你讲讲看这个问题你们怎么想？”哦，从一个非洲来的学生，从一个欧洲来的学生，当然答案会不一样。他就是要你学习在不同文化、不同的政治社会环境里头发现的问题，要怎么寻找不同的解决方法。你当然可以选择最适合你自己的社会文化政治环境下的一个方法，可是别人的方法、别人的看法也有很多值得你欣赏。我觉得这个多元价值是很重要，就是从多重角度去看问题，然后可以理性的论证。这个就是我去美国受教育对我最大的一个反省跟冲击。所以我回来以后，我在台北医学大学教书，我就跟以前我自己被教的时候完全不一样的一种的引导学生啊，给他啊可以去尊重别人的想法。其实一个民主的社会就要建立在这种基础上面。所以我们在教育改革的时候，为什么说要开放教科书？我们以前台湾就是单一本教科书嘛，全台湾的学生都读那个国立编译馆的教科书。现在不是，现在是每一个老师其实都可以自己写教科书，每一个学校的老师可以决定他们要选哪一本教科书。所以你说好了，你要教台湾历史，你要教台湾地理，可以有很多不同的历史老师去写教科书，那大家共同来选择自己最喜欢选哪一本做你的教科书。那我觉得这个就是一个很好的多元的一个价值的一个改变。那以前也是一样，做校长就是一直要做到他退休了。一个人当了校长，永远做，一直做到退休。那我们在教育委员会就把它改成说，校长也要任期制。那这个很多学校的校长啊，竟然来抗议。他们那时候说：“哎，我们做了校长以后，如果不做校长，我们不知道要做什么，我们不会教书了，我们不会回去当教授了。”那我就跟他们举例说，那时候教育部长是吴钧。我说吴钧没有做教育部长以后回成大当教授，学生还是很欢迎啊，还是很尊敬啊，做大学教授没有什么不好啊。你不能把那个校长变成一个官职一样，好像我一辈子都要做这一个官位。所以我想那个教育改革齁，教科书可以改，校长可以换，但是呢最重要，头脑里头的价值观如果不改，校长也抗拒，老师也抗拒。因为很多老师来抗议说：“哎，你们现在弄那么多本教科书，我们很头痛哎。”为什么？他要每一本都看，然后才比较选择嘛。以前一本教科书大家都懒惰嘛，反正全国用这一本，每个礼拜上课进度都一样，所以做老师就变成他也不想用心去看看有没有什么不同的可以比较的东西嘛。所以老师、校长都是在这种僵化的教育价值观念里头怎么会进步？所以那个教育改革其实要带动的其实是一种价值观念的改变，对于学生的态度，对于整个社会民主化的多元价值的培养，这是很重要的一个基础工程。这个多元价值、价值观的建立，价值跟信仰，这也是很重要，非常重要。我再举个简单例子，我们现在比如说那个政党的这种竞争对立，完全是意识形态。那这个就是说我是主张这个台湾意识形态的人好，可是如果对方的意见比我好，我也不接纳。其实我常常讲，台湾独立当然是一个价值，可是你也要清廉啊，你也要这个平等啊，就是说社会也要公平啊，
如果你今天台湾独立了，可是这个社会呢是强者欺负弱者，或者这个社会呢是一个这个很独裁，那有什么用？所以民主是一种价值，公平也是价值，独立尊严当然是一种价值，但是不能说因为这一个排斥了其他的东西，而且其他就变成不重要。如果你只讲意识的形态，而其他的都忽略了，我觉得那不是一个进步的社会。非常好，这正如古希腊哲学家所说的，哲学就探讨是非正正义对错公正与否的问题。对对，这多元价值哈。邀请到精神医师陈永兴医师，我的好朋友，非常佩服的精神医学者，而且他也是实践者。他曾经担任一个非常重要的职务，就是台湾人权促进会的会长。他也提过说，228的平反事实上就他们一群人所理想主义所推动，这个推动者这个重力加速度，那个最刚开始最困难的。你在台湾人权促进会会长，如果今天回顾，你们所关心的人权是哪些人权议题？你们做到了，然后哪些问题是还没有做到？以世界性的标准来说，还要继续努力的，是不是？请陈永兴医师来跟大家分享。我做人权会长的时候是1986年，那时候戒严还没有解除，所以其实集会游行都是非法的。那我们就是率先打破了。我要平反228的时候，在全台湾办了20几场的这个演讲会之后，马上游行。那每一场游行我都被政报部队包围，因为没有集邮法。在戒严下就是不准集会游行。那每一场我都被政报部队打的这个眼镜也打破了，都受伤。可是呢，每一个禁忌冲破了以后，所以1987年是全台湾社会运动最蓬勃的。因为本来我们要做这个228的平反，很多人都告诉我们千万不要了，一定会被抓走的。啊，这个禁忌，你有一阵子也几乎就要被抓走了嘛。这个禁忌40年没有人敢去碰触，结果没有想到228这个禁忌冲破了，农民运动出来了，520的农民运动，妇女运动上街头，后来原住民还我土地运动来了，所以那个86、87年变成台湾社会运动最蓬勃的，所以我觉得我们确实打破了戒严，后来连戒严令都解除了，可是。很多东西还是到今天还没有结果的啦，而且我关心的人权不是说只有政治的人权啦，其实我觉得人权的议题不管多进步的社会都还是存在的，你今天台湾其实还有很多比如说家暴的问题还是存在的，那性别的问题当然这几年平权有比较进步了，可是台湾社会还有很多弱势者生存权工作权的问题，即使我最关心的精神病人，我可以讲，精神病人到今天工作权是没有保障的。我们台湾的法律现在会保障这个残障者的工作权，保障原住民的工作权。比如说以前我在做卫生局长，做高雄的市立医院院长，我们的法律有说，你的员工必须20%要聘请残障者或者聘请原住民，如果你没有聘请足够额，那个要被开罚单，原民会处罚你。内政部会处罚你，然后把那个钱拿去帮助这一些弱势族群。可是到今天绝没有说要保障精神病人的工作权。所以我常常举例，就假如你今天是一个老板，你要有工作3个人来应征，一个坐轮椅来，一个原住民，然后一个精神病人，你要录取谁？你要么就是录取坐轮椅的，要么你就是录取原住民，你绝不会优先录取精神病人的。大家听到精神病人就有点排斥，是害怕。我们社会对精神病人还是有很强烈的标签化跟污名化，污名化跟标签化。是，所以我就讲，那如果说站在人权的观念，那政府应该要立法保障每一个机构，特别是公家的机构，你也要1%或者2%给精神病患有工作权啊，要不然我们把他治疗好了，他要回到这个社会，到处没有人要用他嘛，他还是变成社会边缘人。那家属怎么办？精神病人自生自灭啊，没有人去管他们嘛。好，那我这个只是举个例，就是说
人权的议题是不断的、不断的要往前走。好，那以前同志被当成精神病人要治疗，现在不会了吧？现在合法了嘛，对不对？好，所以我做人权会长的时候，还有一个很大的这个，我不敢说是贡献，但是有一个很大的突破，就是我去美国的国会啊，他们办了一个台湾人权的听证会。其实那时候就是彭明敏教授，他做FAPA 的会长，他听到那时候国民党要逮捕我，他想说要保护我了，他就请那个美国国会邀请我去公证会，就是去听证报告台湾的人权。那时候我就只好写了一个台湾人权报告书，所以那个大概是台湾第一次写人权报告书。以后就一直延到现在，都每年度会有人权报告书出来，所以这个大概是刚刚钟信兄问我的时候说，有哪些有成就，或者是说有实现，有哪些还没有做到的，当然我一直觉得说转型正义，虽然我们228平反，比如说现在228已经制定为国定纪念日，那也建了228纪念碑，国家也有228纪念馆。每年也有228的追思活动，这个是表面上。可是转型正义最重要的是说，除了把事实真相可以去把它追求出来，第二个当然是不义的这一些东西呢，你要把它保存当作历史的一个教材。最重要是加害者的责任你要厘清，然后要追究加害者的责任。当然不是说一定要去，他们有的已经过世了嘛。但是你最少在历史上要留下一个责任的很清楚的交代。那我们今天台湾社会最可惜就是说，受害者很多，加害者从来没有出现过。到现在从来没有一个加害者向台湾社会道歉说，当时我们不应该这样子，我们没有审判就杀人。这不是一个文明社会该做的事。你看德国政府还道歉，向犹太人道歉，对不对？那但是台湾的这个所有的加害者到现在从来没有人承认过自己犯的错误。我觉得是台湾社会最需要反省的，就是我们没有那种忏悔，没有那种承认错误的勇气。我觉得基督教的信仰里头，我觉得最重要的就是你忏悔然后得到宽恕。好，但是呢我们这个东方的文化里头好像没有这个做错事情愿意认错然后忏悔的这种勇气。我觉得这个很可惜。我觉得郑永兴医师所提出的范例非常好。我在研读这个已经卸任的德国总理梅克尔夫人的传记。他就是以德国总理的身份亲自飞到以色列国会，当着大约400-500个国会议员，对二次大战的纳粹大屠杀道歉。他在这边说，我们只有以加害者向被害者道歉，德国人才能自我救赎。他说，我这个救赎是来自我父亲给我的宗教信仰，他是一个路德教派。我觉得这是信仰价值跟救赎，这个加害者要做这个事。当然我最近也研读这个一本书叫 Rosemary， 这个甘乃迪家族有一位长女，事实上叫做罗斯玛丽，她是一个精神残障者。她本来是一个坦白讲，她本来只是比较智商比较低而已，结果因为手术关系，这很有名的案例，结果变成那个等于终身住进精神病院。然后但是甘乃迪家族对这位所谓的隐藏的甘乃迪啊，发起像残障奥运会啦，还有尤其是他约翰·甘乃迪总统，包括爱德华·甘乃迪参议员，在他们任内都不断的替精神医学家这些受害者，像以前叫精神分裂，现在叫思觉失调症，做这种事。我们政府是不是要类似甘乃迪家族做这种思觉失调症等这些精神疾病的一些立法保证工作？应该，我觉得这是你的专业，能不能请你也发挥一下？没有错。我其实在立法院的时候，我也推动了精神卫生法。在过去台湾没有精神卫生法的时候，其实很多精神病患除了这个流浪在街头，要不然就是被关在那个私人的
收容所里头。就杜鹃窝吧。对对对对。就一放进去就不回来了。一直到死为止，从来不能再回归家庭或者社会。现在我们有精神卫生法，当然就是不可以再这样子。对这些病人，如果他好了，你是要让他出院的，你是要让他回到家庭里头去的。还有一点，我那时候去日本，我看了日本的精神障碍者家属联合会，非常重要的一个组织，就是说这些家属你要合作团结起来，有力量。你除了游说国会立法保障病人的权益，最重要他要做很多社会的复健的这个工程，比如说他们这些家属出钱请了一个日本的导演到欧洲最进步的比利时有一个乡镇叫做 Gear， 那边呢这个乡镇的人差不多三分之一以上的家庭家里都收容精神病人。如果一个精神病人从医院出院没有地方去，他们就到这个地方来。这些家庭愿意提供这个 homestay 给他们住在家里头，然后他们会在车站卖花啦，这个卖冰激凌啦，或者在打扫街道啦，或者是就是提供很多就业工作，让他们可以跟一般的民众生活在一起。那这个日本的家族联合会，他们去拍这样的电影，然后回去以后在 NHK 放出来，一个月放一支影片，这个对日本整个社会的影响非常的大。以前日本人也是就是把精神病人放到医院就不要带回来，因为日本人的家都很小，房子很小，家里住一个病人呢，大家都很不安，很紧张，这个家属都宁可让他住在医院不要回来。所以以前日本的那个精神病人的住院天数是比我们还长，一住就五年十年二十年。那日本社会福利很好吗？政府一直付钱，所以家属也不需要负担，所以就干脆把他丢到医院去。后来因为这个影片还有日本的这个家族联合会的努力，日本政府开始在社会上普设很多让精神病人白天可以去复健的地方，可以去工作的庇护站，还有很多的这种日间照护的地方，所以让病人不用住在病房，不用永远关在医院里面嘛。所以这个就是很重要的一个社会上的复健的一种运动。台湾其实在这一方面我觉得还不够，还不够。很多值得借鉴之处。是。我今天邀请到精神医学家陈永兴医师，其实他也是人权工作运动者，甚至文化工作者，然后也是教育改革者。在2021年他出版一本新著，除了他出版他的自传，我向大家推荐，他的自传名称叫做《我的人生交响曲》以外，另外他出版一本《台湾医界人物百人传》，等于是台湾医疗史、台湾医疗的人物传了哈。到现在为止，这个《明治》杂志还是继续在连载中，我都有拜读，写得非常精彩。我非常佩服说，哇，这个陈永兴医师去从哪里找那么多资料哈？为什么你要替台湾的医生这些医疗史来立传，然后出版这本可以说经典的《台湾医界人物百人传》？我请你介绍。我学生时代觉醒了以后，我就觉得台湾人缺乏历史感。对台湾的历史，我们了解的非常少，因为过去的教科书教的是中国的历史、中国的地理、中国的文化。但是呢，我觉得我做一个台湾人，你不了解自己的历史，你就没有自我认同。你不知道我们的祖先多少人在这一块土地、这一个岛屿上面曾经做过多好的努力，做过多美好的事工。那我想我不是读历史系的，但是我最少是读医学嘛。那我把医学界我能整理的资料我就尽量开始去做。所以我写过台湾医疗发展史，然后我出了两本台湾医界人物百人传。第一本我写108个。第二本我写120个，所以这两本加起来一共228个。228号。对，那我几乎把台湾的所有重要的医界人物我把它分成，比如说这个是从西方来的传教士，他们怎么把现代医疗带到台湾来。那比如说日本人统治台湾的时候，有哪一些有良心的日本学者曾经在台湾做过很好的医学教育。那再来台湾本土的医生被培养以后，有什么医学教育家，像杜聪明，有什么做很好的研究的人，对台湾的这个
公共卫生有什么很重要的贡献啊？怎么把很多传染疾病扑灭掉？再来就是说啊，在228的时候，也有很多台湾的医生牺牲了；白色恐怖的时候，也有很多台湾的医生，有良心的医生都被牺牲了。啊，另外我也写了一些医界的人有文学的这种才能，或者有绘画、美术啊各方面的文化方面的啊这个贡献的人。所以我把它啊分门别列的啊写了228个，那几乎把台湾最重要的医生都交代了。最重要就是要让年轻人啊，我们台湾年轻的一辈，特别如果你是学医的，或者你将来想要学医，你先看看我们这些前辈他们做过了多少的努力啊，对台湾的这个医学今天会这么进步，其实是有这些人啊的奉献。我们站在前人的肩膀上，我们可以继续往前走。那我觉得说我这个只是抛砖引玉，我很希望台湾的其他领域的人也写自己的历史。比如说钟英兄，你一定可以写台湾的宗教发展史。哦，你家里就出了十几个牧师，你爸爸又是那么重要的牧师一样啊。教育界应该有人写台湾教育百年，或者台湾教育人物100个，对不对？台湾的工业发展、经济发展、台湾的农业，人才也是非常的多。那如果每一个领域的人把自己这一个领域里头的这一些对台湾社会真正默默的有贡献的人都把它整理出来，这个就是完整的台湾历史嘛。哦，体育也有嘛，对不对？美术、音乐、文学、文化方面，我们也有很多优秀的人才嘛。哦，所以我是觉得说，我能做的当然就是从医疗的方面去努力，但是我很希望看到其他领域的。我想他的呼吁非常好，各种专业的历史，而且医疗史坦白讲，如果没有医学专业，必须跨领域合作。好，那我想请教你，就是说我们谈到台湾医生对民主、政治、人权的贡献，一定第一个谈到蒋渭水哈，是，他是一个代表性人物，不止他了哈。谈谈如果回顾过去百年，医生在台湾的不管是政治、社会、经济、思想的运动史的，你如果做站在一个历史家的看法，你怎么来替医生定位，他们的贡献在哪里？我觉得台湾的医生哈，可以说是台湾社会现代化。他们扮演的就是比较先行者，类似领航者了，对对对，先知先觉嘛，对对，因为他们最早接触西方的文明，因为毕竟现代医学是从西方传进来的，啊，接触了西方的医学，其实就是科学的东西。那科学之外，他们开始了解西方的民主价值观念也好，西方的人权思想、西方的文化，所以对台湾社会的影响其实是多层面的，不是只有在医疗这个领域上面啊。所以像台湾最早的现代文学的白话文学也是奈何嘛，啊，他也是一个医生嘛，对不对？那像牙科有一个王昶雄，诶，他是一个牙医师，可是他就写那个咱若打开心来问汤，很好的台湾歌谣嘛，齁。那台湾也有很好的这个美术家，日本时代有一个许无勇，哦，他的美术也是非常，在日治时代的画家里头，他是非常先进的一个，就是立体派的一个画家啊。那台湾也有很多很感人的这个做社会服务的医生，我要举一个日本医生叫井上一之助，他是一个日本的基督徒，但是他爸爸因为是日本会社派来台湾采取樟脑的一个社员，结果被原住民出草砍头了。那井上一之助那时候是读高中，他说我有一天我要替我爸爸报仇，可是他说圣经教我要爱我的仇敌，那怎么办？后来他发志说我要去学医，学完医我要到台湾的山区替台湾的原住民服务，一直到有一天他们不会再杀人。好了，他学完医真的到台湾的原住民山区开始行医，在泰雅族的很多地方。那时候原住民还在出草，
所以他的日记常常写今天哪一个日本警察被杀了，哪一个日本商社的人被杀了。你看在那么困难的环境下，他一辈子奉献给台湾的原住民，甚至他的三个小孩都死在台湾的山区，因为那时候传染病非常厉害。最后他还发生了一个最让我们感动的事情，后来台湾的原住民反抗日本政府嘛，发生雾社事件，这个是最大的一次冲突。那井上义之助一方面很同情原住民的遭遇，可是日本政府又是他的政府啊，那怎么办？那个雾社事件到最后，这一些带头的原住民的领袖全部自杀嘛，因为日本政府用那个毒瓦斯啦、大炮一直攻击的时候，原住民的战士知道打不赢了，莫那鲁道对集体自杀，剩下老弱妇孺。那时候日本政府想说把这个族灭掉，你们这个族这么敢反抗我，所以把他们迁村，迁到一个中川岛那个地方，就是最没有粮食又公共卫生做落后的地方，想说让他们自生自灭，把他灭族了。没有想到井上义之助跟着这些原住民的老弱妇孺一直去拯救他们，这不简单。最后把这个原住民的族保存下来。所以井上义之助死的时候啊，他的坟墓上面用泰雅族的话写说，这个人的一生是上帝的编织。这是真实故事哦。形容的真好。这是真实故事哦。所以台湾历史上有很多这样的医生啊，不只是这个日本医生，外国医生也有很多，从欧洲来的。英国来的医生啊，那在台湾行医后来死掉的也有，或者一辈子行医不求奉献，马雅各啦，还有马雅各啦、张基哈、南氏父子啦哈。那马街虽然不是医生，但是也看很多病人，他请一个英国医生在这个街医馆帮台湾的民众看病啊。那后来培养了很多台湾本土医生，也是有这样的精神，像谢伟哦，普里基督教医院哈，也是。后来他也是太忙碌了，在这个普里基督教医院、二林基督教医院，又在北门这个五角病为病人服务，开着车子这样每个礼拜山地跑，后来车祸上身的，这都是很感人的。所以台湾的医生真的是做最基层的、最偏乡的服务，也做最好的学术研究，也做社会参与。也在政治上从事改革，所以可以说是很多元化的参与在这个社会的进步过程中。对，我们请大家来阅读这个陈永兴医师所写的《台湾医界人物百人传》哈，这也有本土级的哦，也有外国级的，或者不同时代的族，他对台湾贡献，正如泰雅族人形容井上义之助，这是上帝所送的恩典，就是编织的礼物。太好，这个泰雅族的编织嘛，这是最好的礼物哈。我们邀请到精神医师陈永兴医师哦，他其实只是他是跨领域的哈，文学、文化、艺术、美术啦哈，包括音乐各种活动他都参与哈，那更不用说公共行政、公共卫生哈。我想你最关心还是台湾的一个终极关，就台湾的国家正常化、主权独立的问题哈，台湾自主意识了哈。那你站在你说你当然客气了，你在我们这个节目开头说你是一个失败，我应该说是一个挫折的理想主义者，但是挫折还是要继续努力的哈。挫折嘛，只是挫折还要努力哈。你怎么看？以你自己的理想主义者，你自己所坚持的台湾主权独立意识啦、啊、台湾意识啦、啊、哈啊、台湾优先呐、啊，怎么达到国家正常化呢？怎么达到转型正义彻底的能够翻转呢？来，请你跟大家分享你的。是心得好吗？对啊，我就讲，我们从学生时代觉醒以后，我们就一直希望台湾可以成为一个独立的、有尊严的国家，就好像这个长老会的人权宣言说的啊，一个新而独立的国家，而且它是一个充满公义、有世界文明的一个国家。但是这个努力，我觉得到今天还没有实现，虽然政党轮替了。那民进党执政以后，他过去也是常常口中讲的这个目标好像就搁置了，放到一旁去了。那两三年前我们做了一个最大的努力，就是推动了这个冬奥证明的运动。我们希望用台湾的名义到奥林匹克
运动会去，台湾的选手就是代表台湾，不要再用什么中华台北啊这样的没有人承认的一个啊不像国家的名称，举的也不是国旗啊，是一个五环旗。那我们非常努力，连署了四十几万份，把这个公投案成立了。最后公投的结果有400多万票，已经是相当大的。其实我最遗憾就是说，那时候的民进党竟然是阻挡这个公投案通过。小英总统亲自下令，民进党所有的公职人员不可以支持这个公投。其实那时候只要民进党表态说我们赞成用台湾的名义参加国际组织的话，这个公投案是会过的，对不对？公投案过了，你到奥委会去，国际奥委会去提案嘛。那时候其实我们拜访过森喜朗，日本奥会主席，他说我们一定支持的。哦，但是你台湾自己不提案，我们总不能帮你改名嘛，哪有一个外国帮你改国家名字嘛，你要自己来提案嘛，对不对？好，即使提案不通过，你还是回到原来的名称嘛，并不会影响你的选手参赛的这个权利。可是很可惜啊，我们政府到现在还是像这个鸵鸟一样不愿意去面对。你今天要去 WHO 也是一样。我做立法委员的时候，我们就到 WHO 门口去发传单了。我那时候感到最痛苦的一幕，就是李正元院士带着我们五六个立法委员，甚至还有张博雅署长，都在 WHO 门口被人家挡住嘛，不准进去嘛，只好发传单，发传单给各国代表，然后警察把我们看着嘛，不给我们进去。我那时候真的看到李院士80几岁，那是一个国际学者，他是世界雷迪奖毒素学会最荣誉的一个得奖者。平常他如果要去参加医学会，绝对是贵宾，请上座。结果今天你说因为要台湾加 WHO， 他被挡在门口，跟我们一样发传单。我看的真是不禁要掉眼泪。好，就台湾人的尊严，对不对？我们台湾没有人才吗？我们在医界的成就，我可以说我们可以帮忙所有第三世界的国家，只要哪里缺医疗资源，我们都可以派医疗团去了。我曾经到过非洲马拉威，我们台湾在那里有一个医疗团，乱了一个我们捐给他们的医院，我们10个人就可以带他们几百个人工作，照顾了他们很多人的健康。到今天我们虽然跟马拉威断交，可是我们留下来的那个电脑资讯系统用指纹，因为他们没有身份证，我们要建立病历用指纹，然后他们那个艾滋病的追踪完全采纳我们留下来的这一个病历系统。所以其实台湾真的可以贡献人类的健康，就好像我们医疗发展100多年前是欧洲人来帮忙我们，现在我们已经有能力帮忙全世界，对不对？可是我觉得很遗憾，就是说台湾的政府到今天不愿意去面对这个问题。所以你看我们民间的组织，什么联合国协进会，每年到纽约人家联合国开大会，我们站在门口也是发传单举布条，可是人家问你，你到底是 ROC 呢或者是台湾呢？你的政府从来不敢说你代表台湾。那如果你说你要用 ROC， 我们早就决议你已经离开了嘛，怎么回来呢？哦，所以这个最根本的问题，我觉得台湾的政府是应该要面对事实真相。ROC 已经过去了，但是在这个岛屿上2300万人共同的命运就是台湾嘛，我们维护台湾的生存主权嘛，让台湾有尊严的走出去嘛。好，哦，那这样的话大家就是一定可以团结一致嘛，还有什么好对立的呢？如果不愿意你用这个 ROC 就是延续内战嘛，那当然国共的问题存在，国民党的问题还是存在嘛，因为这是他的包袱嘛，他也解不掉嘛。哦，所以我是觉得说我一辈子的努力，我现在70几岁了，我也许看不到我希望看到的像长老会的人权宣言台湾成为一个新而独立的国家，有尊严的国家，有公义的国家。可是我希望年轻的世代还是继续努力，因为这个理想从120年前台湾文化协会
日本时代第一代的台湾知识分子就开始追求这个目标，到现在我们已经经过四代，好，1920、1950、228、1980党外运动到主党，2010太阳花世代，正好四个世代120年，台湾知识分子的梦还没有实现，好，那我只能说我已经尽力了，但是呢，我们还是不放弃，就像钟信兄讲的，上帝应许我们这个岛屿就是一个迦南地嘛，我们要建立一个自己的国家。非常好的结论齁。我想一个理想主义者他是怀着信心、希望、爱心齁，永远不放弃希望，而且其中最大的能量就是爱。容许我引用保罗的话来做结论。我父母也曾经有一段时间配合这个医疗团到马拉威去传教。事实上台湾人也到，我父母可能是最早也去马拉威传教的一个台湾传教士。我在他们的传教生涯中，我父母说那一段在非洲的传教经验是最具有一个学习的，了解不同的价值跟文化。感谢精神医师陈永兴医师。我们如果想继续了解他，就请拜读他的自传《我的人生交响曲》哦。虽然他的交响曲有时有变奏曲哈，但是非常非常精彩哈。我们也希望大家读他的台湾的医疗史相关著作，不只了解自己，也了解台湾的医疗，跟了解台湾的历史。感谢陈永兴医师非常精彩的对谈，谢谢，多谢。